我的洗衣机吐了，救命！怪不得身上总是痒。妹妹，我一度以为自己有病。我家自从养了这胖柯基以后，和我家人就身上经常感觉到痒痒的，皮肤就很敏感，衣服洗完了，有的时候还能看到一些小黑屑，还总有股怪味儿。然后就不管家里面怎么保洁，然后狗狗怎么频繁洗澡、洗衣服的时候加什么消毒液啊、除菌液，就还是老样子。后来呢，还是我闺蜜啊，就一语点醒我了：你家洗衣机是不是不干净？我想问问在座的各位啊，家里面的洗衣机买多久了？你们别看洗衣机啊，表面看起来干净，它的内部结构复杂，而且环境潮湿，里面其实很脏的。其实真的不只是养宠家庭，你们回想一下，平时用的什么牙杯、水杯、水池，是不是经常就是很多水垢？那不定期清洁的洗衣机完全就是个脏衣机，像毛发、皮屑，还有这种洗衣液的残留物都会卡在那桶的缝隙里面，还有那些看不见的细菌病毒更加是疯狂滋生。我光想想就已经头皮发麻了，怪不得身上总是莫名其妙的痒。所以在洗衣服前一定要定时给洗衣机洗澡，不然你这个衣服真的都是白洗。你说找那种专业的师傅上门洗吧，就是费钱费时，万一拆机装不回去，还得新买一个。最近就发现了个便宜的好东西，这个滴露的洗衣机除菌液，囤了好几瓶，它就是5效合一的，就是可以深层清洁啊，然后去水垢、杀菌，防止有异味，还能持久清新。你别说，洗的还真干净。用完这个再去洗衣服，衣服穿在身上真的不痒了。我给家里人也备了不少，就是滴露嘛，大家都知道的，消毒特别的专业啊，90多年的大品牌了。操作特别简单，你就直接把这个清洁剂倒进洗衣液的卡槽里面，不用浸泡啊，你就按平时洗衣服的按键，它就会给你全方位的消毒，杀菌率高达99.99%，能够高效溶解乳化洗衣机内壁的污垢，连缝隙里的脏东西它都能清洁到。而且它的那个脏东西溶解了以后，它就直接随着这个水流就排出去了，就不像很多其他那种粉状块状的清洁剂，就是什么用之前还要浸泡一下，用完还会有残留，还要自己手动去捞。还可以用这个清洁剂就是兑水以后去清洁橡胶圈，用布一擦就擦掉了，还能防止长霉，就是干干净净的。洗完的味道也特别的好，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松木味的，洗完了它就是会有一股淡淡的木质清香。然后洗衣机呢，其实1到2个月用这个清洗一次就够了，很便宜，也就一杯奶茶钱。特别是像我这种就是养宠家庭或者是家里面有小宝宝的，更要用的情况下，真的买个健康卫生比什么都重要。